才离婚就有新欢，宇多田光疑恋上新人歌手。宇多田光左被曝新欢是一名小他九岁的新人歌手小戴成斌。图翻摄宇多田光小戴成斌推特2018404408。35岁的日本天后宇多田光昨七日被曝二度离婚，数月前与意大利调酒师卡利安诺低调结束婚姻关系，经纪公司也证实离婚消息，但今日竟传出他有了新对象，是一名小他九岁的新人歌手。宇多田光和第二任意大利籍丈夫结婚4年，育有一子，不过结婚2年后屡传婚变，据传她不满丈夫辞掉工作在家游手好闲，因此婚姻宣告破局。不过宇多田光的心情似乎调适得很快，立刻就传出有新欢，有网友发现他上张专辑找来新人歌手小戴成斌合唱，朋友还力赞他这个声音不让世人都听到不行。出道近20年的宇多田光首度为新人背书，还担任其唱片监制，如此大力提拔让人怀疑小戴成斌就是新欢。事实上小戴成斌曾以团体 NORK 的身份出过一张迷你专辑，更参与过柴崎幸等歌手的专辑制作，拥有好歌喉跟音乐才华的他被誉为2018年最受注目新人，也难怪宇多田光会这么力捧他了。